即摆水情这案，这个水流嘛影响到咱的经济。目前科学园区半导体民房大厂拢真紧张，依照高屏溪水排水情监测传流量，也就是漏水量，已经创下过去有记录以来降期上少的记录。为了确保高屏地区用水稳定，高雄为昨透早开始就停止送水到台南，而且即马水库的水量必须都要冻到7月份。 我们现在在高屏溪蓝河堰这边哦，今天的川流量来到了历年的最低，在我后面这边的固定堰还有橡皮坝，可以看到完全没有水流通过。高雄即马是大水期，长期无落雨，高屏溪河川流量继续降落来，然后沿川流量嘛是22年来上低量。目前的流量是8.3 CMS， 大约进到自来水公司一天的量累积起来大约70万吨。 高雄自本逐工送5万吨的水上北，为半暝开始停止甲台南到3公，这表示南化水库爱增加出水量。整个5万的缺口呢，我们会从南化还有曾文乌山头水库的盐水来补充。 今仔台南到第2阶段限水，市长黄伟缇来看因空水资源回收中心，甲再生水厂新建工程，未来结合安平、林德2座再生水厂，到民国113年，逐工上侪提供63000吨的再生水，互大台南工业用水愈稳定。节流的部分是我们自己要节约用水，太远的部分我们是希望说到最后我们还是第一个用再生水。 第二个，海水是不是可以淡化？第三个，如果真的都已经用这不够了，还必须要说再开凿这个地下水。今麦站文水库的水量阁降落来，欠水率15%，量是7709万吨。大家大家较欠咧用水咧，因为今麦水库的量爱冻到今年7月。